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！今天是2024年6月20日，这是今天第一场读报点评节目啊。先给大家介绍新华社的头版头条：习近平啊，这两天挺忙活，要开三中全会了。习近平下到各个省市自治区，选择一些有代表性的啊，开始打击政敌，为这个三中全会啊开始铺垫。因为就剩一个多月时间了，他必须把那些潜在的威胁全部排除掉。昨天是在陕西，对吧？陕西搞了一个部队的政治工作的座谈会，实在就洗脑，震慑那些反对他的军头，主要是军头，因为很多军头都想抓他啊，因为把他一抓以后啊，就免于战争，军头们不爱打仗。另外干了这10多年呢。把中国整得一塌糊涂啊！军头们对他也是很有意见，所以他害怕。那么当然了，他不会整张友侠了啊！不要听误读，我认为他主要整的还是支持胡春华和支持俞正声元老下面这些人。那么这些人到底谁，咱不太清楚，肯定是大有人在啊！那么陕西忽悠完了以后，今天到宁夏来了，是吧？他在这之前是到甘肃，到青海啊，到青海力挺这个刘启帆，刘启帆是副书记了，也有打击这个赵乐际，通过他走的路线就可以看出的名堂，什么名堂啊？这个先挑最危险的，挑战他，有实力的这个赵乐际，然后呢，再到陕西啊，陕西他是当然他。那这个挺一挺这个赵一德了，但是吧，主要是为了什么？为了做两件事，一个是听听他妈的意见啊。我跟你讲，他现在只要他妈存在啊，慈禧还是起相当大的作用，因为两当兵变就他妈妈和他弟这个搞的名堂，对吧？这20大就是两当兵变这个实战化获胜，他的权力保证。那么还有一个可能性，还要让军头们见见他的儿子。我认为这是海外媒体都没有注意到的啊，因为他儿子也在他妈妈身边，就是习二弟、习二世，这是最重要的啊。不信你们等着看吧，咱现在不太清楚他儿子到底是什么样。据海外的自媒体讲呢，现在在江西省委宣传部是个处级干部啊，留美回来的，个儿长挺高的。这个他的奶奶特别喜欢他，虽然是婚外搞的，但是呢，恩爱有加呀。我估计这是最重要，让军头们都认识认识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商量怎么能给撑下来。那么，陕西忽悠完了，这又来到了宁夏。他为什么到宁夏？因为宁夏原先的书记是陈云儿和贤惠自治区主席，他是回族嘛。这个人呢，陈云儿是个什么派？中间派，据我观察啊，不前不后，不左不右，既不是很靠近李克强，也不是很靠近习近平，也就是他心里非常有数啊。那么习近平认为他是要打击，要防范，但是啊，不是首要，所以今天是第三站来到他这地方来。那么第四站是不是要到广西，咱不知道是吧？咱们广西今天抓了一大批贪官啊，今天抓了2个高官呢、啊。那么这个。云南呢，他能不能去也不好说。云南也在抓哈，今天凤凰网有一题，原先的这个曲靖市委副书记叫陈世贵，他抓了。那么陈世贵的儿子一听他爹抓，他自杀了。怎么看出来呢？就是今天的这个凤凰网啊，云南保山市长陈瑞这个离世，他讲他离世不讲他是自杀，看见没？因为太丢人了啊！另外怕更多的官员仿效，纷纷死怎么办？死你挡不住，对吧？人不和你玩儿，我也不想死，活了，你爱咋样咋样，是吧？他爹抓了，他肯定也得抓啊！所以这个人就自杀了。1972年出生啊。那么陈瑞是谁？就这个人，给大家看啊。那么他的自杀表明，在三中全会之前啊，中共的官场上啊，光环不可终日啊，正在整肃打击政敌，啊，那么这次他到了宁夏呀，你看官媒的报道，是欺骗，什么民族团结一家亲，共奏一曲团结歌，啊，
持续推进青藏高原生态保、高质量发展等等，这都骗人。为什么我说都骗人？你不相信？你看今天中纪委刚刚公布了什么消息，是吧？银川市委原来的书记姜自刚，对不对啊？在河北省受审，是不是啊？你就看出来了，银川是吧？银川不宁夏的吗？啊，这个媒体已经报道了啊。等一会儿给你们讲一讲。你看，这都配合得很好啊。这说明什么？告诉你不老实，对我不忠诚，是抓吓唬他。三中全会都得给我投票，因为三中全会肯定是啊分小组啊。那么这个市中央委员的候补中央委员，可能还有列席代表，有投票权，或者大眼珠能看到，他都在支持支持啊。所以这次他到宁夏，你们千万不要以为是他官媒宣传的，官媒宣传都是希望你知道的，永远是没有真相啊。就像这个陈瑞自杀，他不说他自杀离世，你看他没讲因病离世啊，还行，还有点脸啊，告诉你说非正常死亡啊。那么习近平是19号下午来到银川金凤区长城花园社区，这里有很多照片，我不给大家展示了啊，和这个人民群众在一起，但是你看的站的领导干部后边呢，就是江金泉，江金泉一陪他出来就是大材料动作啊，他是写字篓，就是写字篓出身，就是我们这人都是字篓的，就写稿，那是写稿拿手写，写完扔垃圾箱再改，啊叫字篓的，特别能写。为什么带他大忽悠？只要带他出来，目的就是宣传啊。所以今天宁夏这个报道啊，就是其实就内斗。三中全会之前呢，非常重要的一战哈。那么，李强现在在外访是吧？回来了，现在已经啊。那么这一次李强在澳大利亚也非常丢人啊。澳大利亚向他提出了外交的交涉，表达了对成里的关注。因为外交部派两个人军警特线的人啊，竟然在记者会上遮挡这个，拿后背遮挡这个。成里，因为成里参加了记者会啊，所以这很丢人的啊。但是李强也没办法，李强还敢就是，处理这些人不，因为这些人都是习近平的人，对不对啊？这一次这个澳大利亚也走走过场，也不能给这个李强怎么样。有一个记者还当众问李强关于成里的事，李强不回答，尴尬的离开啊。也就是说，习近平现在啊。给我感觉是基本上控制权力了啊，所以他现在敢东游西逛，这走着那走着啊，也很恐慌，也很着急。这不就李强给他去补漏，越补漏洞越大，因为他这些人呢，店小二全都是一边挖坑一边填土，基本都是这样，这几年都在这么干。你到澳大利亚不就是这样吗？是不是？习近平给搞砸了，还是李强去整？你要是如果当年不那么情绪化整澳大利亚，搞到今天的程度，何苦今天呢？对不对？不过现在国际局势形势更紧张了啊，今天万维网有一题叫“俄朝签订安全协议，朝鲜半岛无核化努力成功”，也就是过去10年里啊，普京领导俄罗斯和习领导的中国加深了与西方的对抗。说，但是在至少在一个地缘政治的项目上，始终和美国保持一致，排除和至少遏制朝鲜的核武库。直到2年前，俄乌战争爆发，也就普京啊，周三访问了平壤，宣布了一项呢，在受到侵略时相互援助的协议，但是这个内容却没公布啊。我估计他俩肯定是勾兑抱团取暖的。其实简单讲就是，俄罗斯给他核武器的技术，他卖武器给俄罗斯，那他的武器哪里来？中共的，换个标签哈。所以这是很大的动作，西方还害怕哈。所以今天南韩也火了，南韩扣押了一艘疑似躲避这个联合国制裁的这个船只。其实这个船只是中国的船，是吧？干嘛偷偷摸摸给金三胖运东西了，是吧？运货的。以前大连就有啊，你看大连那个金石高尔夫俱乐部那老板，是吧？那个老板不就是自己承认吗？那个年代就是往俄罗斯运那个就是粮食，跑来跑去的那大船很赚钱的。由于联合国不让给他一些物资，你自然而然你走私，你就能赚大钱，这冒风险啊！以前南韩是睁只眼闭只眼不敢动，现在呢，美国在背后使劲儿啊，南韩最大的动作啊！今天你们看一看吧，
等到下一场给你们介绍啊，这是很大的动作。与此同时，还有中国和菲律宾打起来了，是吧？只不过中国的这个海巡署的士兵，其实也是中央军委管的，竟然使这个菲律宾的这个有关方面的人员啊，就竟然断了一个指头，手指头。你就想这次打得很厉害啊，但是中共官媒在虚假宣传。今天凤凰网第一题就是菲方指中国海警在冲突中挥舞刀具，外交部回应，这肯定是替自己讲话了，不承认。还有中国海警登检菲律宾补给船只，手持利斧向菲律宾士兵喊话。他为什么要这样忽悠这些事儿啊？他又不是真打，他的目的是什么呢？目的是转移国内的矛盾，因为现在中国是天灾人祸啊，遍地狼烟四起啊。这基层的老百姓已经武装暴动了。昨天不杀了一个内蒙古杀了个村官吗？不敢讲什么原因，是吧？类似事件一个接着一个，还有这个星星之火燎原之势，害怕。在这军队当中有一批人还是想给习近平报一些，说习近平想把这个矛盾转移到海外，这才是主要的啊。至于打他，恐怕要保持节奏。啊，美国也不想打，他也不想打。为什么？美国是11月大选了，拜登干不干还是未知数。老川普在这等着，想卷土重来，是吧？这是一个问题。也就现在是个窗口期，对于习近平来讲，那是对他最有利。但据我看的话，他恐怕他不敢啊。但是小的摩擦现在开始升级了。啊，刚才这两个事件你就都知道，实际上都是代理人，对不对？美国站在南韩的后边和菲律宾的后边，中共站在金三胖和普京的后边，是吧？那么在这角力啊，等到下一场给大家详细介绍，非常有意思哈。那么今天这个凤凰网啊，还有一些文章显示中国国内的社会矛盾呢，就习近平鼓吹的湘江血战，对习近平来讲，他就是鼓动人民群众互相斗。昨天不是宣布，你这个网红告这个和尚吧，这个网红啊敲诈和尚是吧？然后法院判了是吧？这个判了这个网红的先生不是东西啊，这个说这个和尚是吧？等等等等啊，这个你就可以看到斗到什么程度啊，同时也斗。你看今天这个凤凰网啊有几篇文章啊，一个是民不聊生，22岁的女子跳楼身亡，官方出来打圆场说她呀是身患疾病。向亲友留言后轻生，其实就是有钱有病没钱治，没钱治怕给家人添麻烦就跳楼了啊！这是22岁的女人呢、啊，还有七旬女教授，称遭副校长殴打，同事说副校长受了委屈，这什么同事斗，上下级斗，和学校也斗，对不对？你看社会上这个天灾人祸也很多呀，你看负担。学生打老师，教师曾寄语学毕业生平安如意、和谐相处。你看，学生还打老师，就文化大革命一样。因为习近平是喝老奶长大的孩子啊，就是我们这一代人，特别的就是冷血。社会的伴随着文化大革命，我10岁不就看到了吗？所以为什么现在我看到那些什么尸体呀、什么乱七八糟东西，一点儿不害怕？为什么10岁就看？那大街小巷动不动就打死人了，是吧？在我们那个，有一些，这个中山区有一些1号，艺术剧场门前，现在叫五金校电公司，旁边有个胡同叫老金胡同，那不就打死一个内斗，用枪50手枪打死一个年轻人，是吧？那我是第一个到现场的小朋友之一，是吧？那还有一个叫赵长修的，我还到现场，冬天呢，人死了以后，那脑浆在地下。我俩就拿着铁锨铲他，你就想想，在那个年代武斗打死的哈，我记忆犹新。所以为什么习近平现在不在？你们斗我，他觉得挺正常。为什么？他本身就是我们这一代人是负面影响最深，真的。所以为什么习近平说叫扯扯袖子出出汗是吧？逗他高兴，因为他这个就是这种思维，所以整个社会先陷入了动荡不安啊。你看今天。还有其他的好多新闻呢。光凤凰网可以看，民间疾苦他不管。你看这个昨天，外媒网报道是吧？中共的军舰到台湾海峡去骚扰的最多。你看这里，竟然这个桂林遭遇26年以来最大洪水，部分住宅被淹到了2楼，
有药店员工遇难，就是老百姓没人管，你看不到当官的，看不到政府，全是老百姓自救。刚才看到那个就是泄洪之前，得给老百姓安排走了才能泄，他不，老百姓跑的呀，拖儿带女的，我一看，就像旧中国那个年代一样啊，就西蒙统治下，这个完全是一个昏庸的皇帝啊，昏庸的皇帝还在这忽悠是吧，还在内斗。那么回到新华社，习近平向24年世界智能产业博览会致贺信，这都为了刷存在感啊。还有第三题，同杜特总统、特多总统啊，这个坎加卢就中特建交50周年呼吁贺电，他是伟大领袖啊，他都不能缺席啊。还有波兰总统杜达22号到22号访华，又来了。习近平坐在公厅里，万国来朝的感觉超好，是吧？但是你想，每一次接待花多少钱？你把这钱节省下来，是吧？别搞这大忽悠，帮帮那些挣扎在洪水中的苦难的老百姓，他不管。这就是我们这一代人的负面，这个心理，是吧？就是特别的冷血，你得承认这个。这我们这一代完蛋了。你想，一般小孩10岁是要看什么？看，你看加拿大小孩10岁看什么？阳光、花园，是吧？鸟鸣。是吧？你看，从小就要到基督教堂、东正教堂、天主教堂。你看对面这都是老外，我这左邻右舍，你跟他们交往就知道，他们特别的善良，特别爱，没有恨，因为他不理解你怎么要斗呢，对不对？也不理解你整天就是，攒钱又是买房买车，一套一套累得要命，满头汗，他也不理解没有用，为什么？你死了以后就上天堂了，是吧？就交给国家就完了，说太不忙活，是吧？你看。他和咱们完全不一样啊！这就是共产集权统治下对中国人民的毒害哟，有多么深，是吧？没有幸福感。我今天看到那个自由亚洲电台报道的啊，有一些人逃难到了，寻求政治庇护，到了丹麦，到现在还没获得身份呢。这个那个加拿大地大物博，吸引那么多难民，应该多吸收他们啊！和丹麦的这个有关方面，这个移民部联系联系，赶快来加拿大，是吧？又叫刘玉玲是吧？还有一个是，现在困在泰国的，这个是新疆的一个艺人士啊，是小男孩。我记得张健死前和他在泰国有小视频啊，也困在那。你加拿大不赶快接受，是不是啊？赶快救助他们，愿意来就敞开温暖的怀抱，越多越好。说多来这些人，就恨共产集权的这些人，然后这人将来团结起来，推动中国的改变和进步啊。那么今天这个新华社还有啊，你看吹牛皮啊，中华人民共和国和马来西亚政府关于深化提升战略伙伴关系，因为在国际舞台上孤立啊，他怕美国揍他，因为美国其他工业国已经兵临城下，关口迁移了，是吧？为什么南韩敢扣这个中国的船只？他说今天只是没点是中国，其实中国的，对吧？那就是因为那个俄亥俄级核潜艇放在南制海港，说这个东西厉害。他害怕和马来西亚拉关系哈，不敢和马来西亚商量什么这个碧桂园盖这个什么，就现在叫什么，叫鬼城是吧？现在搞这个房地产项目，投资的是几上万亿，我听说是吧？上千亿啊，几千亿啊，你去看看吧，是中国城啊，你去看看你的水泥的这个垃圾啊，一排一排的，你再看看中国的贵州，就在陈明的领导下的垃圾森林。就是这个那些烂尾楼啊，有的楼的建设那框架啊，比那个纽约时代广场还豪华，全都在这空着。这就是习近平搞的，你再想雄关新区看吧，是吧？习近平还在这忽悠哈、啊，但是谁要是批评他，习近平手里有武器，不让你讲话，对党领导干部啊。所以新华时评叫什么呢？违规吃喝不是小事儿，他忘了他在。福建、浙江的时候，他吃的比谁都多，是不是啊？你看这里，原先和他一起合作的福州市委副秘书长，他是第二个副秘书长啊。他亲口给我讲的，我给他请了多伦多大学嘛，后来我请他吃了越南粉嘛，在唐人街那种。他给我讲，说习近平最讲究吃和喝，喝是茅台酒，吃的要吃好饭，说是防止那个，他老在防止。器官食堂，别人看着，我给他，搞个隔板，给他那个包间呢，让病人看着，我亲自出去采购。我说你都采购什么东西？他给我讲什么什么东西。这习近平最讲究吃，是吧？当然这是孤证了，就这一个人啊，
那老人家当年83岁了，他的女儿在这做那个木质家具啊，就中国倒木家具给这个在这卖的挺好，还吹牛皮。我要是身体没病，不年龄大，我现在最起码回到中办去，是吧？在这吹啊，这挺有意思的啊。我还给他合了很多影啊，我都留点图片啊。不过很奇怪，我存在手机上那个竟然没有了。听说中共可以隔空窃取没用，因为我有备份的。你我这脑袋早就备份好了，一点都不差。但是由于是孤证，就是这一个人讲，咱就不去多讲了，就讲这一点就完事儿了。为什么这些东西，我是要说明什么？这个习近平是最能吃喝，但是呢，你看他竟然讲违规，又要大吃大喝，一看就是挑毛病。就是那些反对他的人呢，吃饭都不行，但是他自己可以狂吃海喝，是吧？这显然不公平。所以为什么陈玉儿躲他远远的？陈玉儿可能烦他，因为陈玉儿，在好几个地方干过封疆大吏啊。我估计他内心深处还是蛮怀念李克强，是吧？贤惠，所以他今天去了以后，他肯定告诉中法啊，今天就要判姜志刚，真是是吧？你看今天银川市委书记是咱一家的，是吧？判刑，这非常有意思。你看，习近平每天整这个名堂，这叫什么呢？这叫这个党纪学习教育。下一题是这个5月份中国经济数据释放了哪些信号？这都吹牛皮，讲经济怎么好啊？还有新型能源体系新在哪？国家能源局做解释啊。这习近平现在每天就在这个宣传的大忽悠啊。哎，下一题是最最关键的，因为现在烂尾楼一片呢。习近平搞了一个白名单，是不是啊？就投了3000亿，想把这个烂尾楼都买下来，杯水车薪呢。你看今天有一题，黑户型保障性住房扩面至全国各城市和县城，就是所有的烂尾楼政府都要拿钱买下来，那就是有印票的了。3000亿不够啊，据说要3万亿才能把这些都买下。买下来卖给谁？是吧？你看这有意思啊！为了忽悠这些底层老百姓，保障型住房。那我问你，人那些烂尾楼的业主怎么办？你讲我听听。这就等于掠夺了中产阶级，就把中国中产阶级业界消灭了。你想他能不造反？所以你下一步你等看，我的预测一点都没有问题。下一步就是社会全面的动荡，然后他就镇压完了军头，军阀混战。然后他不得不打台湾或者怎么样，也就他在，就齐奥塞斯库和萨达姆之间进行艰难的抉择。我要是当他还是当他，是吧？再不就是跑了，是吧？就习近平说，为什么这次到陕西把军头都没叫去了？我估计可能是，这个慈禧带着这个小皇子给大家看一看，将来跑的时候啊，务必你得管一管他，哈，别你们跑了吧，给他扔下来，是吧？习近平这脑袋真有意思，有点类似像秦始皇。秦始皇不就想吗？我秦家1世、2世、N世、万代，不，那时候没有 N 的啊。秦始皇不懂英文，叫万世。结果刚一死，就出了个赵高，马上就完了，是吧？陈胜吴广起义，你就想苟富贵无相忘，一下天就变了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这个习近平，我发现就是没有文化，他不懂，是吧？其实他很可惜，他应该是胡温那个时代应该听温家宝的，讲到什么呢？就经济成就取得以后啊，要进行政治体制改革，如果不改革，文化大革命还可以重来。怎么样？现在终于重来了，说温家宝也不敢吱声，为什么？温家宝老了，躺在病床上，既需要这个眼角膜，又需要肾，还需要肝，是吧？说元老们现在有意思啊，那习近平说你们要好好的。要啥我给你准备啥，不行叫小红去找我，多整几个胡鑫宇不就完了吗？是不是？说你如果不老实，老于就是你们的前车之鉴，是不是啊？我估计三中全会搞不好会公布于正声的事儿，是吧？就算是不公布，你看这乌云母起格了吧，是吧？给你小管一拔，就让你拜拜，是吧？你表现好，肝肾眼角膜不成问题，是不是？你就像现在搞这个 DNA，找啥都找不着，是不是啊？这习近平这招真厉害，所以很多元老包括温家宝都大了头了。温家宝再也不在我们写文章呼吁文革了，为什么？连那点自由的阵地都没有，是不是啊？何况儿子还有腐败问题呀、啊，太太钱没少整，张贝利是吧？叫人捏住了睾丸了是吧？又走不动了。像中共现在这官场特有意思啊，那么咱们再回到这个新华社啊。
推动降低群众电动自行车充电的负担呢？你看是吧？充电都充不起，你就想想，你国家治理这个程度，你少去骚扰台湾，少去派那个军机军舰，节省点钱，干点正事多好。他不听，整天这样忽悠，什么原因呢？就是文化大革命受的毒害太深了，就什么解放台湾是吧？说世界还有三分之二劳苦大众在水深火热当中，我们要去救他。我小时候就傻傻的，老师在台上讲，好好学习啊，学习完了以后，那世界上还有三分之二劳苦大众呢。美国也是挣扎在水深火热之中，最后 open 打开国门对外开放一看，就咱手里捧着一个菜饼子，饼子还是蔬菜的。你看看人家美国、加拿大，你出来看看，是不是啊？你说现在中国鼓吹说习近平的生态文明思想，你是得看看，没有人讲特鲁多的生态文明思想，但是你看过我院的后边，咱不是吹牛皮啊。哎，咱朋友送的菜咱都吃不完，为什么？咱种的菜啊，咱不太会种，咱种的韭菜啊，不知道怎么瘦的就像那菜畦似的，像菜畦的高高的一个个，横上直上直下，咱不会伺候。朋友送的大油菜，那肥的一个就像习近平一样，是吧？我要告诉你，这个习近平把中国搞到现在这个程度啊，一塌。连这里面绿水青山，谁还能说这个特鲁多生态文明思想？如果你这样讲，你直接给你送到北约科医院去治疗去，是不是啊？这属于脑袋不正常，还生态文明思想，是不是？这是胡扯。回到新华社啊，新华社你看，严禁电子秤作弊，就是有的人电子秤都能作弊，你就想想，这里你就是到菜市场，你叫人作弊你都不作弊，为什么？人从小就信基督教，讲到诚实。你不用电子秤，也不用什么秤，只要是给认识秤，人都很诚实。这里真的，到这里买东西，你千万别像国内啊砍一半啊。一般他这个很难还价，为什么？他都能货真价实，多少钱就多少钱，哈哈，没有这一套东西啊。你中国，就是给脑袋给你整麻烦，是吧？我刚来也不懂啊，有时候买什么东西觉得太贵。我就按照在深圳的时候混的时候砍一半是吧？你老外马上笑了。不能给你，他宁可不卖，他也不打折。为什么？他的东西就那么值那么多的钱，所以我现在不砍价了。啥东西要买，赶快去买就完了。反正我也没钱，是吧？在昨天我打过账户一看，我多了，现在我账上还有140块钱。哈哈，不过我马上好开工资了，是吧？无所谓啊。下一题是商务。欧委会索取中国电动汽车及电池企业信息，远超反补贴调查所需啊！现在和欧盟打嘴仗啊，也就是贸易战，实际上啊，还有只有最后这一题在右边啊，要我们广西调拨2020万救灾物资金2000多万，你说你到台湾海峡去骚扰这个钱，你也不值这个钱呢、啊，每天烧的油也不值这个钱，这好意思，脸皮也厚，是不是啊？你看。受这么大的灾呀、啊！我刚看一个老太太啊，她也不跑，她跑不动怎么办？说过一会儿要泄洪了。你看今天早上大几个那些网小视频讲的全是这些，这个洪水呀啊，这个汛情，看了以后使人心酸啊。你再看这个要闻聚焦，讲到王晓红会见美国白宫国家禁毒政策办公室主任古普塔，他为什么先和美国还要谈这个哈、啊、这个芬太尼的事儿？他得罪不起。他哄一哄他，王小妮不是王小妮啊，王小红啊，王小迪是著名的诗人，是吧？我年轻的时候都很崇拜徐静亚、王小妮、曹长青。哎呀，曹长青写的诗写得好，我跟你讲，真的啊，可惜呀、啊，现在写评论了，不要写评论，还要写诗。问题是什么？问题现在没有诗，是个没有诗的时代啊。你看陈毅学在浙江、四川调研，也是内斗。他为什么到浙江去？因为唐艺军嘛，是吧？那为什么去这个四川刘奇宝啊？说刘奇宝嫡系现在还正在抓啊，我估计刘奇宝危险的。还有交通运输部加强汛期这个暑期客运安全和服务保障，啊，这是讲汛情，汛情应该多多的处理啊，应该把全部精力放在这里，他不是。还有一个，你看香港、台湾的老百姓一分钱不拿了。你看以前江泽民时代的，我记得啊，那是胡文那个时代，只要有了洪水呀、啊，香港人慷慨解囊。现在香港人完了。天天盯着那二三条立法，胆颤心惊的。你就想想，黎智英还在监狱呢，所以香港的老百姓没有钱救助你们了啊！你们自己办吧，你就可以看着习近平新时代好不好啊？
还有下一题，净化种子市场，防种子清理工。你看，种子都能造假，造假的人也有理由啊。他说，习近平整天讲假话，我们不能整点假种子卖点钱啊？是不是？你看，上行销，下销，就上梁不正下梁歪，一点招没。为什么电子秤能造假？为什么种子造假？这么多假的，那就是因为习近平的模范作用。你看，习近平每天讲了一套，做了一套。习近平讲全过程民主，哪有民主？没有民主啊！有民主，我明天就回大连了，我能在这儿了，是吧？我也不会讲英文，是不是啊？全是假的啊！你再看下一题，24年新时代网络文明公益广告，什么新时代？做大忽悠。还有呢，第一期贷款市场报价利率未做调整，一年期仍为3.45%。3.45%啥意思？赶快借钱吧，赶快借钱吧！问题你借完钱做什么？现在是不是国门也关闭了？如果习近平下台了，李克强是现总书记，汪洋是总理，胡春华是政协主席，哎，这时候出来骗一骗，说那个人已经抓起来了，正在清算啊，等待人民的审判。从现在开始，咱们重新走改革开放之路。哎，那时候你如果贷点款，人民群众赶快上，现在倒过来啊，越整越极端啊。还有前5个月，我国对外非金融类实体投资同比增长10.3%，这告诉你经济形势大好啊！我认为这是忽悠啊！还有呢，24年智博会要开幕了，人工智能企业数量超过4500家，中国在人工智能这方面投入了很多啊，有些企业发展也很快，你必须承认这是一种挑战啊！但是你这个人工智能一定要限制，不能随便智能啊，尤其是有些用于这个成年的用品的东西是对人性极大的伤害，尤其对女性的身体极大伤害。人们没意识到这个东西是个反人类的东西啊，这要加以禁止。这个是可恶，我跟你讲啊。还有世界人工智能大会，7月4号举行，展品数量超过1500项。有的展会我看了还不错，有的展会啊，可以这样讲吧，门庭冷落啊。还有。一束光照见206亿元产业，长春光博会落下帷幕。刚刚在公园里打伤了这个美国人的事儿不讲了，是吧？还想招商？你看怎么样？关键来了吧？银川市委原书记姜志刚受贿案一审开庭。你看，习近平在这边银川视察是吧？这边给他判刑，那这边我来干嘛？抓人。你看姜志刚。啊，谁要不服就给送监狱去。大家心想，服你吧，继续走倒退之路，就是说大家一起啊碰，这个碰悬崖峭壁呀、啊。但没有办法啊。那么今天在这个内斗方面，今天的动作非常大哈、啊。等到下一场，我可以给你们详细介绍哈、啊。我们现在最后一项，我们还有点时间，我们这个看看这个凤凰网啊，还有什么好的新闻呢、啊？今天凤凰网发了好多文章，还有一篇讲法律，律师行贿法官妻子30万，被认定金额较小，不移送检察机关啊。他这就讲到一个律师啊，他这个拉拢这个法官的太太，给了30万，因为这个钱不是太多。你通过这个事儿，你就会看中国国内这种情况多么普遍，30万还算小钱啊。那当然了，我也认为尽量少判刑，因为你判刑以后，这个律师就完了一生，对吧？犯了错误，态度比较好，钱也退了，就可以了。少抓人，多多进行司法体制的改革啊。好，谢谢，再见。